天赋技能手铺，他的弹射控制有没有？官方都讲了，弹射控制，单体爆发，这个解控实力超群。他其实已经比他已经讲了三个特色：弹射控制、单体爆发跟解控，就是这三个特色。这三个特色，等一下我们就一一的时候顺便讲一下。然后前面当然是先放他的图片当做那个宣传图嘛，他的美术图，我觉得天地姐的美术都不错，不错。而且第一只粉红色头发，粉红色头发的角色出现了。那你们说粉红色头发剖开里面都是黑的，这个应该是讲说粉红色头发的人设都有一点点的怪吧？不管是在哪一款游戏里面，粉红色的头发人设都总是有一点点奇奇怪怪的。那其实这云香跟另外一只玄羽比较像是我们台服目前没法接触到的，这两只都是目前在未来那个什么，未来的祖先跟九如塔的时候才会遇到，因为他们两个是九如塔的势力的角色，他也是天地姐手游里面的原创角色。那云香是妹妹，然后姐姐是那个玄羽。玄羽还是玄羽？玄羽，玄羽，不要害我讲错。好，那你们应该也有看这个了吧？那如果没看过的，就让你们看一次。我先把背景关掉。其实他们，如果你没有认真听的话，他的那个什么，他的那个 PV 已经有做那个他们的专属背景音乐了。教案学历比较不会错。你看他背景音乐很好听哦。姐姐，姐姐，分别何时来？姊妹 X， 我总归是伴姐姐左右的。现在遇不到玄女，但是遇得到玄女呀。便拆烛火作月，若露寒，便折花枝做柴。微霞尚满天，哦，这个角度可以可以。这个群体强化，梦幻模拟战的群强加免疫啊，弹射，它的标准弹射。要破了那诅咒。哎，连续弹。连续弹，对啊，我也觉得他很像那个未来日记里面的那个。邪力增伤技，但是他这个邪力增伤技是气力技。无论那地界传说几番真假，我都暂且信之。姐姐，瞧，这不见咒会的地上亦有人间。没受伤吧？嗯，幸而得胜。可爱。刚刚他示范的弹射对单体好像只能弹三次。来，那我这次要加入一点点。可以色色，有晕吗？比较不一样的点，比较不一样的点，怎么说呢？我来带你们看一下 PV， 可能有展示到几个重点呢、啊，有展示到几个重点。首先的话，他一开始是跟你讲说他的天赋嘛，你看他天赋是可以最远烧到第三个人，六星的时候是在第三个人可以直接给那个燃烧状态这样子，他可以直接给燃烧状态。然后如果假设已经有，你看这是没有燃烧状态的情况下，没有燃烧状态的情况下的话，你走过去会上燃烧给他们。会上燃烧给他们。那如果假设哦，四个六星是四个，五星是三个。等一下天赋的时候那边会讲一下，那边天赋会讲一下，先带过去好了，在那边吧。啊、哦，七格范围内，十字七格里面，十字七格里面六星是三个敌人。对，我记得是三这个数字。三个敌人，然后但是它的范围是十至七个哦，这我不知道，十至七个哎，所以它不是有点萌矮，它是要十至哦，十至哦，它一直线哦，所以有一点点限制啊，我觉得了，有一点点限制啊。若天，
那如果已经有燃烧状态了，我是不是来到大声叫小哥台怎么这么不专业？哦，不错呢。哎，我也只看过一次而已嘛，没关系。第一次频段，第一次频段都是云频段，就是跟大家讨论一下。然后已经有燃烧状态的时候，天赋会烧一次。等一下如果认真看一下天赋就可以讲。哎，变拆烛火作月。然后他也有离火神诀，这个还好，这个还好。然后转了一圈，然后他的这一招是那个群体强化，你会发现他给了一个群体强化，强化的刀嘛，然后再一个那个免疫，他特别秀就是玉慈良过来打，然后跳出免疫。没办法被像那个将功。WJ， 你看八舅跟你说台湾男人不错吧？串烧，这样子免疫将功啊。神佛接探。然后这个弹射来啊，那个布兰德捞的大招，弹弹弹，我们放慢速度让你看，我们是可以放慢速度，0.5倍。端端端端端，很好玩哎、欸！再看一次、哦，端端端端，弹射世界，最多伤害五个人吧？我看一下，是五个人没有错吧？这边好像再弹一次吧？这里啊，再弹一次、啊，五次嘛。然后他在弹的时候是有机会晕的，你看。赤焰被晕了，原本是没有被晕的状态下啊，那他现在是被晕的。小米你在说什么？你看啊，他是没有晕的状态下啊。谈谈乐，你看啊，这个打创命王感觉很好，不用进战斗弹三次。然后你再看一次啊、哦，他除了打 PVP 之外啊，他拿去弹这只网，可是我注意的不是这只网，你没有发现雷串网的位置怪怪的吗？我是看他雷串网的位置的话，弹一次，弹一次，再弹一次，再弹一次，弹三次啊！因为他最多是弹五次嘛，所以理论来讲，他丢了第一次给王一次，两次回到自己身上，三次，四次回到自己身上，五次再给王，对不对？一二三四五啊，五次啊。然后这个雷串网的位置怪怪的，是不是新关卡、啊？雷串网不是在这边吗？真的布兰德耶，应该是测试的场吧？喂，不在这边吗？对啊，我也不知道。然后他这招的话是单体招，跟夏侯乙的不太一样。夏侯乙是 A O E 啊，他是单体招啊。但是他们都很喜欢丢陨石，不知道为什么。打下去的同时触发天赋嘛，然后又可以去做一个邪力增伤，邪力增伤大概都知道。元气弹，神罗天征跑错棚了。为什么弹雷创王是越弹越痛？飞龙被秒了，何以代表？没有越弹越痛吧？他没有越弹越痛，因为那只雷创王应该是很低等。八教主等等，记得来个新角上市的预估表。预估表应该明后天再做吧。不会晕吧？除了破盾，明后天再做了，过阵子再做，那个不急，我还要先把活动做完。一袋米要扛几楼？毛毛这是双强池抽爆吗？好啦，那就 PB 讲到这边，我来把那个。进入主题啊！姐已经阴盛阳衰了，不觉得？是不是双强齿？这个不好评断呢，不好评断。这个保留态度好不好？女池好多期了。这个狮子宙斯他是火系宙斯，跟夏侯乙抢位置啊。但是他其实跟夏侯乙定位其实差的有点多。我只想知道这两只光风。然后这个的天赋第一个字我不会念啊，肥什么？肥肥和蔼可亲的蔼吗？肥什么东西脆弱？然后他的增伤机制是自身三格内如果有敌人的话，法攻就会提高最高是 15%。 他的机制是在自身三格内存在敌人三格内，
说实在，提高的趴数不高。他提高的趴数并不高啊。如果你去拿风寒月啊，拿其他字来比，他提升趴数不高。他可能比较重视的是他的行动结束之后，对自己十至七格内，十至七格内的话，其实有一点点像那个，对嘛，是矮嘛，肥矮淬火嘛，矮嘛，和蔼可亲的矮嘛，对不对？有边读边。为什么受伤的总是黑龙？他这个十至七格很像那个我们那个福利咒。福利咒就是我们那个一一的那个福利咒，木昭一那个福利咒，然后他在星数的时候一到三星是给一个敌人，然后到最高六星是给三个敌人，施加一层的燃烧状态。这个其实不错啊，在 B 站给负面的时候其实还不错，还不错，这天赋没有烂，也没到很强势，就是不错，属于不错。那如果他主动攻击啊，他这个是要进入战斗，你有发现他是进入战斗，他 AOE 不触发，所以他刚刚示范那个弹射的那一招是不触发的，是不触发的哦，是不触发的，要单体才触发。所以你在攻击燃烧状态前对战前，后打王他还没走到王前就可以一直烧的概念吗？对啊，他可以直接给燃烧啊。就跟陆昭义一样，可能在外面站个给将功，就在外面站着，我在外面站着就可以一直给燃烧了，还不错啊。对啊，策划就是说齁，能施加十字燃烧的，然后可以在安全机遇之下燃烧消耗敌人，基于目标燃烧状态的固定伤害，就是可以让云香在单体伤害都有很大的竞争力。我个人认为这只角色其实除了是夏侯仪火系宙斯的竞争者之外，刚刚也有人讲到杨缓，你们不知道还记不记得集卡里面有一只角色叫做杨缓，杨缓也是主打天赋可以上燃烧状态的，那他其实就是把杨缓跟夏侯仪做一个小小的合并，这只角色合并了杨缓跟夏侯仪的特色。这个弹射火法腿短了，来，他就一开始就介绍了，介绍这个他的专属技能黄焰回血。黄焰回血，这一个你们看，刚刚有示范嘛，就是有看那个 PB， 他是一次弹五格，每弹射一次降低7%，他最多可以弹五次啊。应该是说第一次不算弹，第一次是直接伤害嘛，然后加上弹出去的四次，你懂吗？第一次不算弹啊，第一次是丢出去，然后一二三四，第一次不算弹，一二三四，总共可以造成五次伤害，应该这样讲，五次伤害弹四次，嗯，然后从 0.5 倍开始下弹，下降，啊，只要弹射一次最低，说降低7%，最高降低28%。所以最后打的那个就是不痛，你看他连那个雷属性的小公主都没有收掉，所以弹的时候也可能要去看一下你要怎么弹会比较好，这个弹的机制可能到时候会应该会有人去把它测出来，是先弹谁这样子，应该有可能。然后如果在弹的时候啊，每一弹都有 15% 的概率会给晕眩，有机会昏，对，每一弹都有机会施加晕眩，所以如果你不小心晕眩到奶了，我个人认为这个是非常有优势的，非常有优势的。但是这个弹呢，除了给晕，只有给晕眩哦，他没有给燃烧，这个燃烧不是他给的哦，有没有发现？这个燃烧不知道是什么时候挂上去，应该是他这个测试的这边的阳缓测试上去的。他丢这个的时候不会上燃烧，只有他天赋有上燃烧而已，所以他这个燃烧虽然可以额外给 10% 的几率，但是理论来讲对面会让你挂燃烧的机会应该也不多啦，应该也不多。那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机制就是说齁，先带水吗？燃烧可以用宇文拓或火奶来上，优先弹射未造成伤害的目标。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
一个比较特别的机制，就是如果假设他没有敌方，就是刚刚有看到那个 PB 的地方嘛，就是他可以在创命王之间去做一个连续的弹跳这样子。他的机制是这样子给你显示的。他最主要这个弹射机制而已啦，这个其他其实重点都还好，就只有这一只角色的看点就只有这招。会被慈航普渡新区散上不上去。不会，他是 LE 啊，慈航普渡要单点进战斗，这个是 LE 的。A O E 会直接忽视，策划说的好啊。然后这个祭火同名就是直接上群攻嘛。居然会上群攻的有谁？黄甫生，还有那个谁，大师兄。比较常见的是这两只嘛。然后可是大师兄跟黄甫生上的时间比较长，他这个时间就有两回合，说不定他 C D 是很短的。但是只有两回合，就是比较像梦幻模拟战的群体强化这样子。所以他这只角色融合了谁？融合了杨缓，融合了慕容真，融合了夏侯仪。这只角色就是三只火法的缝合怪啊，这样看起来都是缝合怪啊。所以他没到很强，他只是把三只角色缝合在一起，他其实没有一个很特别的机制。比起我们之前介绍那只暗属性，他的姐姐玄羽，他有那个警戒范围，那个警戒范围就很好。那他的被动其实也没有很漂亮啊，那个被动是又是对战中，他强调对战中，然后对战前使对目标的身上一个游弋状态转为燃烧状态。他其实虽然有一直在讲说要变燃烧变燃烧，但是你会发现其实他没有强调这只角色是打 AOE 的。他比较强调这只角色是打进入战斗，比较像是打单点型角色。那偏偏他的单点是七 D 技啊，他的大招七 D 技这招大招啊，这个大招是要三点七 D 技的，偏偏这个大招要三点七 D 技啊。所以你说这只角色到底是主打弹射晕人，还是主打单点高伤害？这只角色有一点点的，我个人认为比较没有那种特色存在。我个人认为是这样子，我个人是这样认为。四不像，他有离火神诀啊，但是一只角色里面只能带三招啊。那你其中一招带了离火神诀，那你剩下两招带什么？那坦坦呢？然后再带这个真伤啊，但你到底是要真伤，你到底是要打单点还是打 AOE？ 存在就是为了对他姐姐瑟瑟。所以这只角色你说强不强？我觉得他不弱，倒是也没到很爆强。所以很多人说这一次是火属性的曹庆加暗属性的离忧同一个属性的池子，但是比起离忧曹庆，他们两只还是少了那个门槛在。虽然我认为玄羽很强，但是这只角色就是没那么强。我觉得很难超越曹庆的地位，虽然定位可能不同。这个冷却没办法看了，要等正确出来之后再看。暗雪莉感觉比较好玩，如果打 AOE。应该就会带蛋蛋跟弹射，如果是单点，我就会带大招跟离火和被动。玄羽必须抽爆。那云家作为第二个绝品火咒师，就是他强调有提升伤害的辅助能力，然后远距离施加燃烧的效果，接战后基于燃烧打出控制跟高额伤害。来。他就是强调辅助能力，所以这只角色不是火系。你看啊，这只角色不是火系，你们听得懂火系吗？就是不是主系，他是作为辅助系的对位，他不是主要输出，他是次要输出。企划都跟你讲了，辅助能力啊，
辅助能力啊。对，他真的是比较辅助能力，不是主 C 啊。但是他的辅助能力，我也觉得不知道。要用辅助 C， 用五蝶不好吗？负责给曹大人提鞋子的。啊，给了三个组合，就是你看啊、哦，他这个是弹弹嘛，弹弹加大招加那个单体增伤，比较理想啊，就是弹完之后接大招，弹完之后接大招，这个就是跟那个我们现在玩的那个谁，鹦鹉血很像，鹦鹉血是上前丢一个影那个丢一个剑之所向之后，再接那个剑诀带走嘛，无血打法也是这样子。那他可能玩法这一第一套玩法就很像无血，那第二套的话就是带那个群体强化加那个大招啊、带加那个弹弹的，这个就是很偏向于辅助，可能今天有朝庆啊什么的去帮忙烧燃烧，烧完燃烧之后顺便加一个群强有没有，然后当个搅屎棍，我个人认为这个应该是后期比较常带的这一招，加群强加老那个弹弹乐，这只角色的地位可能就是这样，加群强加弹弹乐。这只除非出世界 boss 那种要无限打伤害的 boss 排名，不然感觉没啥用。打排名哦，打排名哦，不好说。打排名，我说不定慕容真，说不定慕容真比较好用，说不定哦，不好说了。然后最后他有一个 EC 的颜值力，这个就不说了，那个比较像 PVE 的。比较好，玄羽比较好，还是神羽比较好？玄羽比较强，还是神羽比较强？那在你们心目中，讲到这边，你们觉得你们会给云香几颗星呢？我认为啦，小米，你看他属于缝合怪啊。缝合怪啊 ，T1 或到 T1.5 而已，他没办法到 T0.5， 他大概 T1 到 T1.5 吧。而且我比较觉得老板娘可能还比较好用一点点，好用一点点呢、啊。那也要等出了跟玩过之后再说了，现在也只是做一个云评论而已了。嗯，有奶就给 T0 是不是？样样有样样不精。对，那因为他跟玄羽同一池啊，他跟玄羽同一池，你们也不能这样讲啊。他跟玄羽同一池，玄羽的强度大家都看得到吗？玄羽的强度，由于他跟玄羽同一池，说实在话，你也没办法去忽视神羽啊。玄羽的强度跟朝庆有的比啊，他的真伤很高啊。好，不是连续两池都很强，不然不够抽抽。不到很强。好啦，那我们的云香实况讨论完结到这边。